活上一点点，每天进步一点点。是木星大小的宇宙飞船吗？科学家称，现有仪器可以检测外星技术。我不想加入研究如何建造木星大小的宇宙飞船的团队，但可能性不是零。一组科学家认为，我们可以使用美国的激光干涉引力波天文台 LIGO 探测到飞越遥远太阳系的外星飞船。尽管来自纽约研究机构应用物理学的科学家们承认引力波 GW 探测处于起步阶段，但他们也表示这是一门复杂的科学，可以用来探测地外巨星 Technology。 在预印本服务器 R14 中的一篇论文中，然而要注意的是，它们必须足够大，才能在时空中产生涟漪。尽管如此，考虑到在他们的可探测范围内有数万亿颗恒星和行星，以及无数外星文明的潜力，科学家们相信他们可能会有所作为。引力波探测器可以发现地外生命。引力波是大质量物体四处移动时形成的时空涟漪，这意味着 LIGO 将是探测任何大质量外星飞船的完美候选者。引力波探测器为中子星、黑洞合并和其他现象等大质量天体提供了新的视角。由詹妮·马蒂尔 （Johnny Martir） 领导的科学家团队计算了航天器的大小和速度，以及它与地球的距离，才能产生足以让 LIGO 探测到的引力波。准确地说，它的质量必须与木星大致相当，行进速度约为光速的1/10，几乎是18641英里秒，3万公里每秒。该航天器还必须位于距地球大约326000光年的范围内。尽管正在开发的更灵敏的引力波探测器可以延长该距离，这似乎是一项牵强附会的星球大战技术，但科学家们似乎将费米悖论作为他们工作的参考点。费米悖论假设，我们现在应该已经探测到外星物种，或者必须接近探测到它们，因为仅在银河系的太阳系宜居带中就有数十亿颗行星。在接受 New Scientist 采访时， Martir 说，外面有数万亿颗恒星。你是说没有外星人没有做过这件事？只有一个。我认为机会对我们有利。我不想加入研究如何建造木星大小的宇宙飞船的团队，但可能性不是零。曲速引擎和行星大小的航天器。 Martir 的团队还建议重力波探测器可以探测到曲速引擎。曲速引擎是理论上的引擎，因科幻系列星际迷航而流行，通过扭曲和变形船只周围的时空结构来工作。 Martir 还建议 SETI 搜索外星智能组织与 LIGO 运营商之间进行合作。尽管并非所有科学界都同意寻找大型木星大小航天器的迹象是值得的，但 LIGO 的数据是免费提供的，这意味着 Martir 的团队可以选择这样做。即使他们发现一个巨大的行星大小的物体在太空中飞驰而过，而不是外星飞船，它仍然可能是一个重要的、令人兴奋的地震级科学发现。谢谢大家，谢谢，我们下期再见啦。